大家好，我是陈昌明医师。那我们今天要谈一个在冬天常常最重要发生的一个咳嗽。那咳嗽事实上是一个我们身体的自卫反应，也就是说，当天气冷的时候，或者病毒攻到我们身体的时候，或者是现在最重要的新冠病毒攻到我们身体的时候，我们身体就有一个自卫队出来跟它打战。那这自卫队里面就有包括了巨噬细胞跟自然杀手细胞。如果我们身体口腔的黏膜、肺部的黏膜，我们有足够的自卫队，就会把这一个病毒处理掉了，那疾病就好了。那么这里现在我们最可怕的是新冠病毒跟流感疫苗流感病毒两个一起攻到我们身体的时候，在医学上我们没办法来区分是新冠病毒还是流感，所以我们要拜托大家一定要去打疫苗，流感疫苗也要打，新冠病毒也要打，因为这样才能够减少发病的机会。那我们接着再来分一下咳嗽为什么有分为干咳跟湿咳。所谓湿咳就是有痰，那痰从哪里来？痰通常就是从肺部来，肺泡来。那我们刚刚讲了，病毒攻到我们肺泡的时候，肺泡这些巨噬细胞就开始跟它打战。那打完以后，就有很多尸体，不管是我们的白血球的尸体，或者是病毒，或者是细胞的破坏，就变成要排出来。这时候他就用痰把它排出来，咳出来。好，所以有痰代表病毒已经攻到我们肺部了。然后痰又分为两种，一种是淡淡的，一种是绿色的、深蓝色的痰。那淡淡的痰代表没有细菌感染，如果有深颜色的、绿色的，代表有细菌感染。那通常这时候我们就会给他抗生素，甚至于如果他发烧，我们就会给他住院打抗生素。那说到这里，在我们中医里面就有很多化痰或者是止咳的这些草本植物，那事实上它们都有很好的价值。尤其是这一次对付新冠病毒，我们中国医药学院研究所就发明了所谓清冠一号。那清冠一号就是把10种的草本植物合在一起，然后把它萃取出来所做成的，那效果也很不错，并且也卖到美国，卖到全世界各国去，这是一个很有意义的一个事情。所以大家对于这个草本植物来保护你的肺脏，这个是很有意义的。好，那我们现在在谈说，如果这个咳嗽超过一段时间，通常我们是用1个礼拜。如果你是感冒、流感病毒，1个礼拜以后病毒就走了，通常你咳嗽就会大为减少。但是咳嗽很难处理的是，很多人会继续的咳下去。所以有一句话说，神医怕碰到这个久咳的一直咳嗽的病人。为什么？因为他没有办法，他会考倒这个医生。所以那当然在我们现在有很好的东西，比如说我们有咳嗽药水。其实咳嗽药水里面，它主要的一个成分是甘草。OK， 所以它是那加上我们有止咳的药，甚至有化痰的药，这些都会帮忙病人快速恢复。但是如果你碰到这个一直在咳，那我们就要开始担心了，是不是这个咳已经让肺变成肺炎了？好，那在古代，因为 X 光还没出来，所以医生是靠什么？靠一个听诊器，然后在背部听这个病人深呼吸吐出来，
这时候如果它里面有肺炎，就会听到咯咯咯咯咯咯的声音，那代表已经肺炎了。那这时候就要给它抗生素。那现在我们有胸部 X 光，一照就知道有没有肺炎。但是咳嗽后面还有隐藏一个很可怕的疾病，就是肺癌。那肺癌为什么可怕？因为它是完全没有症状，唯一的就是咳嗽。那我曾经有一个病人，他是咳嗽，但是他抽烟 ，OK， 好，然后加上在工业区工作，所以后来他就去做了一个电脑断层，发现了是早期的肺癌。胸部 X 光不能看到小的肺癌，胸部 X 光看到的是2公分以上的，这小的肺癌是0.2公分，只有靠电脑断层才可以发现。那后来他就被发现的是肺癌，然后经过开刀，现在都好好的。我还有另外一个病例更有意思了，她是55岁的一个女性，她白天不咳，晚上躺下这个开始咳，咳完之后呢，白天又好了。但是因为她一直咳，咳了这么多年，所以医生也很担心，就给她做一个电脑断层，结果发现它不是肺癌，而是另外一种很难处理的病，叫做肺纤维化。那肺纤维化是什么意思？就是因为它常常这个肺泡受到这些病毒细菌的侵袭以后，它就纤维化了。纤维化就像结疤一样，这肺泡就变成疤了，就没有功能了。那没有功能怎么办呢？这时候就会肺不好。那医生就说现在没有药，不然除非做一个肺脏的移植。那谈何容易，做肺脏移植是非常大的工程。不过好消息是，这个病人后来使用干细胞把它处理好了。所以那因为干细胞它有一个特点，它会跑到我们身体哪里受伤的最严重的地方，就跑到那里去修复它，让这个细胞恢复功能。所以像肺纤维化能够得到改善。另外还有一个肝纤维化或者是肾纤维化，这个都是一个很难处理的疾病，但是可以靠干细胞来把它修复，这也是医学另外一个发展。那我们要给大家一个建议，就是说只要你咳，怎么来处理？多喝开水，然后喝一些止咳的药水。所以我们咳嗽可能是一个很轻微的疾病，但是也可能是一个严重疾病的开始。那我们希望大家平常你就要注重这个保健。那在保健方面，其实深呼吸是一个最重要的一个过程。好，为什么深呼吸这么重要呢？因为它会把脏的气吐出来的时候，自然就会吸进去进去。好，同时扩胸运动也非常的好，因为它也是增加你的肺活量。那我们现在要特别强调的一个观念就是说，大家不要等到咳嗽咳得很厉害再来找医生了，最好在这冬天的季节，好，要好好的跟医生配合，除了你做一些保健的止咳的动作以外，还要好好的来了解，比如说新冠病毒为什么攻进来病人的时候它会这么可怕？最主要是我们身体的免疫力差了。好，那所以免疫力好的人，新冠病毒攻进来没问题啊，我即时细胞就把它吃掉。所以这时候我们又谈到另外一个更重要的项目，就是怎样提高自己的免疫力。那其中有几个最重要的重点，就是不要熬夜，第二，适度的运动，第三更重要，不要吃油炸的物质，因为油炸会伤害你的免疫力。还有多吃蔬菜水果。更重要的，如果你要吃一些提高免疫力的东西，一定要有科学证据的才来使用。所以
有很多的这个民间偏方对治疗咳嗽有所帮助，但是大家一定要记得，只要超过1个礼拜咳嗽没有改善，一定要去正式照个胸部 X 光，必要的话再做一个电脑断层，才能够发现真正的状况是怎样。因为肺癌的早期症状也是咳嗽，所不同的是肺癌到最后会咳出血来，所以只要一咳出血来，一定要提高高度警觉，因为可能是肺癌发现的。那其他的像肺纤维化也都是越来越常见的疾病，所以这时候更需要跟医生好好配合，然后靠着这个仪器来诊断，这样就能够把你的咳嗽管理好、治疗好。谢谢，谢谢。